上车饺子，下车面，阿坤说的啊。现在呢，吃饭去，吃面，吃饭。哎，我想问问你啊，我愚者信长大哥给安排的狼子吃完了吗？吃完了，大哥太好了，大哥给我买了2包，2包200块钱呢。好，也不知道那现在店开门了没有？去看看吧，这2天我没出来，真不知道。现在好像只有超市在开门。对呀。春节期间买点什么东西确实不太方便，很费劲呐。到了后龙窝庄啊，夜市都没有在摆摊了。哎，怎么个情况？吐了。你看，哎，那个拉面店是开门的啊。他咳嗽啊，兄弟们，老是容易咳的话，是容易那个哕啊。咽不进去，太难受了。哎，咽不下去。对。喉咙肿了吗？喝点汤。赶紧吃，你别这吓着人家老板。吃好了，兄弟们，你知道我刚刚担心一件什么事情吗？我怕你死在人家店里面。哎呦，这个咳嗽至于吗？去看看吧，看前面有没有这个诊所开门的，拿点药，好吧？我回家去拿，万一再找不到。哎呀！飞哥，你这怎么不开门呢？这都难受死我了。他不开门，我有什么办法呢？之前是我没钱买，现在是你回来了，我想让你帮我买，他还不开门。好了，得上网吧去把这个，我回家去给你找一找，看看那个，即使找到了，估计送的那个量也不多了，还是要来买。对，那先把今天过去，不然晚上我怕过去。你这样根本就没办法睡觉，知道吧？一直在那咳。人家老板也好，就是网吧老板，还是说在网吧里上网的人，人家看到你这个样子一直咳，那谁不害怕呢？对吧？这个东西它一阵一阵的，咳嗽是最难受的。哎呦，我上一段时间咳嗽的时候，那不也是成夜睡不着吗？难受。我回去拿，好吧？好，你先去网吧等着我。好。这不要搁这坐着了，我浩哥就直男先生给你安排了一手100元的网费。100元网费吗？又能制动起来了呀，续上了呀。哎，在这谢谢我直男哥，谢我浩哥，谢谢大哥啊，不用太难受了。可以一会儿看着电视睡觉了。